我被绑架了，绑匪好凶，我最喜欢这种不把我放在眼里的男人。我给他加价，指挥他逃跑，他忍无可忍按住我，再不闭嘴我亲你了。我叫林寒山，下城第1名媛，花主村村花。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，我和朋友在海边吃夜宵，然后我终于被绑架了。我期待这一天已经很久了。他们说被绑架是身份和财富的象征。我们玩得好的那个富二代圈子里，谁没有被绑过？绑匪是个年轻人，留着厚厚的刘海，染了一头黄毛，看不清五官。夜色中只能看见一个高挺的鼻梁和棱角分明的嘴唇。他押着我和朋友上了一艘小渔船，同行的还有他的2个手下。渔船很小，5个人挤在一起，马达发出震天响，还有一股刺鼻的油味。我和我朋友夏晴是一路被他们拖上船的。夏天天气炎热，我们都穿着单薄的连衣裙，裙子湿哒哒的贴在身上。我看见其中一个人把手朝夏晴腿上伸去，我立刻火了，脱下高跟鞋，拿鞋跟砸了人的脑袋。你是不是瞎了？我长得比夏晴好看那么多，你去调戏她不调戏我？寂静的夜色中，我愤怒的喊声传出老远，几人都吓了一跳。领头的那个年轻人朝他狠狠瞪了一眼。都老实点，条子说不定就在附近，别给我搞事情。杨远，我没那个意思，这女的有病吧？杨远冷冷地朝我看了一眼，然后换了位置坐到我和夏晴旁边，把我们俩跟那2个手下隔开。我盯着他的侧脸看，今晚月色很好，白色的月光洒在海上，也落在他高挺的鼻梁上，眉眼看不清，下颌线棱角分明。凭我混迹夜场多年的经验，这人应该不会太丑。我捅捅他的胳膊，喂，等会儿劫色的话，你先来。杨远被我的话惊到，呛了口水，低声咳嗽起来。神经病！说完挪了挪屁股，避嫌一样坐得离我远了点，还不忘伸手捂住自己的衣服领口。难道我这种相貌还不值得他们劫色？居然是有职业操守的绑匪，那等会要的赎金可能就是个天价了。我开始有点期待。船停在一处荒岛上，岛上有一座破败的平房，我和夏晴双手抱头蹲在地上。杨远掏出一把枪，冰冷的枪口抵着我的额头。我满怀期待地抬头看他，打电话给你爸，叫他准备好500万赎金。什么？500万？我原地蹦起来，一脑袋把枪给顶开，怒不可遏。500万？你他妈羞辱谁呢？你能不能做点功课？我们林氏集团就值这点钱。几个绑匪都傻了。杨远弯腰把枪给捡起来，试探着问我：那你觉得多少合适？8000万，少1分你把我脑袋给拧下来。我闺蜜陶宁也被绑过一次，当时绑匪要了6000万，我绝不能比她少。多少？8000万！另外2个绑匪齐齐倒吸一口冷气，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我得意地抬起下巴，把电话给我，我现在就给我爸打电话。其中一个绑匪立刻递上手机，却被杨远给阻止了。现在太晚了，明天再打。你有病啊！他女儿在这里受苦，林文光这个老混蛋凭什么还能美滋滋的睡觉？我就要现在打，电话给我！我瞪着眼睛叉着腰，2个绑匪面面相觑。远哥，我们听谁的？明天打。现在如果对方报警，之前找我们的海警都还没有撤，不好弄。你们放心，我爸胆子小得很，绝对不会报警的。我拍着胸脯保证。杨远却忽然发脾气了，他冷着脸走到我面前，伸手掐住我的下巴，迫使我抬起头。我这才发现他个子很高，我仰着头，脖子发酸。你给我闭嘴！一字一句，语气森寒，好像下一秒就会掐死我。夜色中，晚风浮动，吹起他额前凌乱的碎发，露出一双狭长深邃的眼睛。是什么动了？哦，是我的心动了。我这一辈子要啥有啥，从来没有吃过半点生活的苦，我就想吃爱情的苦。男人对我越凶越冷淡，我就越喜欢，就来劲，非要得到他。上一个对我这么冷淡的，还是个兵哥哥陈怀。不过陈怀跟他不一样，他疏离中带着客气，总感觉缺了点什么，不像杨远这么凶。我好爱。我吞吞口水。你凶我？凶你怎么了？杨远捏着我下巴的手微微用力，他的掌心宽厚粗糙，带着滚烫的温度，手掌略微一收，又立刻松开。别他妈找死！就是这个感觉。我立马乖顺的像只绵羊，点点头。讨厌，人家都听你的吗？杨远手抖了一下，立刻撒开我。他惊疑不定地看了我一眼。3个人到门外去商量事情，说着说着，好像还吵起来了。夏晴扑上来扶住我，满脸担忧。林寒山，你没事吧？我握住他的胳膊。简秋，本宫的头好痛啊。头痛？怎么了？刚刚他掐得很用力吗？你先深呼吸。夏晴神色着急，我摇摇头。快扶住我，本宫的恋爱脑要发作了。商量完回来，几个绑匪对我客气了很多，从包里拿出矿泉水给我们喝。这平房有2间，中间隔着半堵墙，没有装门。那2个手下跑到隔壁睡觉，留下杨远看着我们2个。杨远靠在墙上闭目养神，我走过去挨着他坐下。这个地板太硬了，我能不能靠着你睡？
滚！讨厌了。我捶了他一拳，双手托腮看着他。他侧过头看了我片刻，忽然俯身凑了过来，薄唇擦过我的耳边，嗓音低哑：“大小姐，你知道8000万有多重吗？1800斤，能把整个屋子推满。带着这么多现金，我们根本走不掉。你明天改口成800万，别多事，知道吗？”我不，最少8000万，少1毛都是在败坏我的名誉。800万，我不能忍受生命中得到这样的羞辱。你脑子是有什么毛病？杨远忍着怒气，狠狠盯着我。你改不改？他抬起巴掌，做事要打我。你打呀！杨远愣住，片刻后挫败地收回手。真他妈神经病！那2个绑匪醒了，过来查看情况。远哥，咋了？杨远立刻闭嘴。第二天一早，我看见他们3个又在门外吵架。过了一会，其中一个瘦猴子似的手下打了个电话，杨远的脸色立刻变了，他一整天都坐立难安。我偷偷凑上去跟他说话。什么时候才让我给我爸打电话？你放心，不用那么紧张，我爸真的不会报警。杨远无语地看我一眼，嫌恶地伸手推了我一把。滚开，别烦我！真他妈带劲！这破地方实在荒凉。我和夏晴无所事事的在屋子里关了一天，感觉这3个也不像什么正经绑匪，到现在都不让我给我爸打电话。到晚上，我靠在夏晴腿上睡到一半，被人推醒。醒醒，明天会有其他人过来，到时候就麻烦了。你们2个今晚就走。杨远压着嗓音扶住我的胳膊，带我和夏晴蹑手蹑脚地溜出门外。怎么还起内讧了？我还没反应过来，夏晴已经双眼放光。你是卧底吧？警察同志。杨远没承认，却也没有否认。他带着我们来到海边，指着远处。我已经联系了人来接你们，不过船不能靠太近，会发出响声。你们会游泳吧？往那个方向游上几百米。什么意思？这就让我们逃了？这么轻松吗？一点也不够刺激啊！我心里有点恋恋不舍。夏晴抓着我的手往水里走，我脚底踩到一个尖利的东西，疼得我一下就尖叫起来。有什么东西扎我！我惊慌失措的单腿往回跳。你先走！杨远推了夏晴一把，冲过来捂住我的嘴巴。给我闭嘴！快让夏晴回来，那是个鲨鱼！我还在喊，杨远火，一只手勒着我的脖子，把我往岸上拖，另一只手捂紧我的嘴巴，力道之大，快要把我掐死。杀你妈！那么浅的水连个王八都不会有，还鲨鱼！我听见后头的平房里传来响动声，脑子一下就清醒过来。完蛋，杨远放跑我们的事可不能被他的同伙知道啊！我要害死他了。杨远把我扔在沙滩上，2只手握住自己的领口，直接把薄薄的 T 恤脱掉了。夜色下，他宽肩展腰，肌肉微微隆起，线条分明，完美的好像一座希腊雕像。我瞪大眼睛盯着他的8块腹肌，说不出话来。杨远攥住我的脚踝，力道带着几分强势，将我拽至身前，俯身靠近。不是爱叫吗？换个语气。我躺在沙滩上，身下是柔软潮湿的沙地，带着微凉的触感。身前是身形挺拔的杨远，肩背线条紧实。我脑子一时有些发懵。杨远靠在我肩头，轻轻咬了下我的锁骨，我脸瞬间红了，也立刻明白了杨远的目的。我环住他的脖梗打去。还敢凶我吗？神经病！后头传来了2个小喽啰着急的嗓音：远哥，另外那女的跑了！杨远抬眸，一脸被打扰的怒气。2个人还看不住1个，怎么跑的？他站起身，把我挡在身后，隔绝了那2人的视线。岛上都找过没有？都找了，没找着。杨远拉着我回到房里，叫其中1个人看着我，他带着另外1个又去把岛上都搜了一遍，然后一脸晦气的回来了。算了算了，姓林的才是关键。另外1个跑就跑了吧，这外头也没有船，游到海里还不是喂鱼。出了事，那2人都不敢再睡觉，一直盯着我坐到天亮。第2天日暮时分，太阳摇摇欲坠地挂在地平线上，海面上洒满了金光。远处有一艘船靠岸了，一个光头大叔在几十人的簇拥下，前呼后拥地走到我面前，他热情地跟我握手。林寒山，你好，你好，幸会幸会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赵海生，叫我生哥就行了。我脸一下就白了。赵海生，富豪圈里最令人闻风丧胆的人，心狠手辣，毫无信誉的绑匪，撕票率高达70%，被他绑架基本等于死路一条。上一个从他手里活着出来的人，正是我闺蜜陶宁。乖男，给你爹地打个电话。赵海生递过一部手机，我用最快的速度拨通了我爸的电话号码。喂，爸爸，我被绑架了。赵海生直接拿过手机，面带微笑。林老板，准备好5个亿，我给你一个海外账号。5个亿，我傻眼。林家算不上国内第一梯队的企业，5个亿几乎要调动所有的流动资金了。你是不是霸道总裁的小说看多了？5个亿，你知道那是多大一笔钱吗？我刚讲了一句话，旁边的杨远忽然走上来，抬手就给了我一个大嘴巴子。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我脸上一个巴掌印，呆呆地看着他。狗男人又这么凶，而且这一巴掌毫无情趣，我要生气了。小杨，这么粗鲁做妹啊？
稍微教训一下就好了。赵海生笑着，眼神却很冰冷，像淬了毒一样，看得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我想到陶宁的话，一下就冷静下来。他是赵海生，不要去讨价还价。接下来的时间，我顺从无比，他让我干嘛就干嘛，屁都不敢多放一个。我爸答应了他的要求，海外账号转账手续繁琐，赵海生手下搞了张桌子，上面搁着一台笔记本电脑，随时监看账号，一切都像极了警匪大片。杨远朝我使了个眼色，那一刻，我突然福至心灵。生哥，我想去上个洗手间。赵海生摆摆手，杨远和另一个人站了出来，跟在我身后。平房里没有洗手间，狭小的2间屋子站了几10个人，我自然只能去野外解决。我一路上挑3拣4，越走越远。杨远出言提醒：“差不多行了啊，就在这儿吧。”我立刻停了下来，一脸警惕地看着他们2个。你们别偷看啊！旁边的人嗤笑一声，翻个白眼：“想什么？想也不行，想也有罪。我这样的白富美，你是高攀不上的。”话音刚落，我只感觉眼前一花，杨远动作利落，直接把旁边的人给打晕了。他把我塞进一个地洞里，洞口遮掩着灌木和碎石，不仔细看完全发现不了。不管发生什么都不要出来。杨远蹲在洞口，俯身看着我，风吹起他凌乱的刘海，露出一双深邃迷人的眼睛。我伸出手握住他的脚踝，颤抖着问道：“你会死吗？”他愣了片刻，忽然笑了，勾着唇角，露出一角尖尖的虎牙，带着一丝邪气和天真。我从来不知道有人能笑得这么好看。他伸手揉乱我的发顶，人都会死的。轻飘飘的嗓音，我看着他转过身的背影，那么坦然从容，好像去赴一场普通的约会。那一秒，我沦陷了。我上半身钻出洞口，抱住杨远的大腿。反正都要死了，不如好好疯一次。开个玩笑，亲我一下再走吧。我死皮赖脸。杨远叹口气，摁住我的脑袋，把我塞回洞里。林寒山，你真是有毛病。夜幕下，他俯身凑过来，高大的身影在我身上投出一团浓重的阴影。杨远手劲很大，抵在我脑门上，把我朝洞里推。认识你算我倒了8辈子霉。我一愣，正要骂人，脑袋上那只手忽然转了个方向，扣住我的后脑勺，迫使我抬起下巴，唇上有温热柔软的触感传来。杨远的动作有点粗鲁，吻却格外温柔，轻轻浅浅，好像3月微风，蜻蜓点水而过，在湖面荡起一圈又一圈的涟漪。我心酥一软，神魂颠倒，那一瞬间，连我们孩子的小名都取好了。不想死就别出来。眼前遮下灌木，我的视线陷入彻底的黑暗。过一会，我听见夸张的马达声响起，和很多人乱七八糟的喊声、骂人声，还有隐隐的枪声。他妈的，杨远带人跑了，快追！我伸手捂住疯狂跳动的心脏。杨远，在我得到你之前，一定不能死啊！我在洞里躲了很久很久，外面兵荒马乱，好像还有直升飞机的响声。我缩着脖子捂住耳朵，一动不敢动，直到外面响起我爸声嘶力竭的喊声：“珊珊，珊珊！”你在哪里？我手忙脚乱地推开那些灌木枝，钻出洞口，跌跌撞撞地朝我爸跑去。在洞里躲太久，又累又饿，情绪一直紧绷，我没出息地昏倒了。再醒过来时，我躺在医院里，手上还挂着点滴。我爸眼前一亮：“珊珊，你总算醒了。”我坐起身，握住我爸的手：“爸，杨远呢？杨远有没有事？就是那个黄头发、皮肤白白的，刘海很长也遮不住帅气面容的那个。”你怎么不问问那5个亿？一醒来就问男人。哦。那5个亿呢？我爸高兴起来，没有转出去。警察收到暗线，提前出动了大批警力，把赵海生都给抓了。那我男人呢？什么你男人？倒是听说死了一个卧底，怪可惜的。我爸在说什么我已经听不见了，耳中嗡鸣一片。杨远死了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我去了一趟警察局，花了很多时间和精力，才弄明白一件事情：死的不只是杨远，还有另一个卧底。他是个孤儿，没有什么亲朋好友，警方这才秘密为他举行了追悼会。而杨远父母亲朋俱在，为了怕毒贩报复家人，他连死后都不能公开身份。他明明是我的英雄，却背着一个罪犯的名头，窝囊地死在那片孤单的海域中。我无法承受这样的打击，一蹶不振，在家里躲了3个月。闺蜜陶宁把我从床上挖出来：“林寒山，不就是个男人吗？看看你现在这副鬼样子。走，跟我去 A 市，那儿新开了间很不错的酒吧。”陶宁带我坐上他的私人飞机，我们很快就到了 A 市。我行尸走肉一样，任由他摆布，让喝酒就喝酒，让摇头子就摇头子。陶宁看得叹气：“从来没见过你这样，就这么喜欢？”我摇摇头：“不是喜欢，是爱。宁宁，我的心已经死了。”陶宁把旁边的年轻人推到我面前：“不是看好他吗？送你了。”年轻人叫傅周，是陶宁包养了3年的小奶狗，相貌身材都是一绝。我跟他认识的时间比陶宁还早，他对我的姿态却向来很冷淡。陶宁当初嘲笑我：“林寒山，你脑子有问题，这种小奶狗用超能力就好了。”我不信，
傅周气质清冷，绝不会是那种庸俗现实的男人。我和陶宁打了个赌，看谁先追到傅周。结果第二天，陶宁就搂着他的胳膊出现在我眼前了。傅周挑了挑眉，委屈巴巴地看着陶宁。姐姐，我是你一个人的。哼，庸脂俗粉，没意思。我推开傅周，起身去上洗手间，却被几个流里流气的男人围住了。滚开！我骂了一声，然后眼前黑影一闪，陶宁已经冲过来，一脚把人踢飞了。陶宁跟他们打了起来，局势一片混乱。等我再清醒过来时，我们已经坐在了警察局。我看着眼前做笔录的民警，觉得自己醉得离谱。杨远3个月不见，杨远更帅了，头发已经染回黑色，厚厚的刘海也不见了，眉眼英挺，帅气的相貌完全封印不住。杨远是谁？林寒山女士，请在这边签字。杨远淡淡的看了我一眼，仿佛不认识我一般，熟悉的嗓音还是这么有磁性。呵呵，跟我来这一套。我站起身，扑过去抱住他。老公。杨远推开我，皱着眉头，表情有一丝无奈。林女士，请你自重。珊珊，丢脸死了！你一喝酒怎么老这样，扯着个帅哥就叫老公？陶宁拉住我，拖着我往外走，刚走2步，身后突然传来一道冷淡的嗓音：管谁都叫老公。林女士可真博爱。我转过头，看见杨远紧绷着脸，眸中分明有愤怒的火光闪过，表情却是不动声色的。我脑子一懵，他好像是在吃醋。走之前，我在走廊上的公示牌上扫了一眼，他现在的名字叫杨文耀。我开始满世界托人打听这个名字。杨文耀 A 市人，今年警校研究生刚毕业，身家清白，才24岁，年纪跟杨远也对不上。我偷偷去了他家，在一片陈旧的小区里，杨远的父亲坐在巷子口跟人下棋，旁边的老街坊时不时地提一嘴杨远，满口夸赞。你儿子好找媳妇了呀，这么帅，多少小姑娘要抢破头哦。他才刚毕业，还早呢。哎呦，早什么啦？这样轻的年纪嘛最好。我跟你们说啊，现在最流行什么小奶狗，什么小狼狗。你们家阿耀工作好，人又长得好，到时候找一个那种白富美，什么都不用愁啦。我激动的想凑上去，白富美在这里啊！走了一步，又停了下来，面露犹豫。杨文耀听起来就是本地人，身份讯息跟之前的卧底杨远完全对不上的。如果不是同一个人，那多尴尬啊！我在巷子里纠结的徘徊，引起了一群大爷大妈的注意。小姑娘，你找谁啦？杨远的爸爸也一脸期待的凑过来。小姑娘，你是不是来租房子的？租房子？我立刻点头。对，我就是来租房的。那太好了，我家正好有一间阁楼要出租，你要不要来看看啊？八辈子都没想过我会为了一个男人混到这个地步。那么小一间阁楼，连个厕所都没有，我脸上挂着僵硬的微笑。叔叔，这房子好，只是厕所在哪里啊？厕所在3楼，3楼就我儿子一个人住。你放心，他有时候在单位值班就不回家了，不影响你的。我儿子是警察，很正派的啦，跟警察叔叔住一起嘛，很有安全感的呀。天助我也！我干脆的交了1年的房租。杨远爸爸拿着我的身份证去复印，说我随时都可以搬进来。这么小的一间房，我能搬个啥？不过为了能住得舒服一点，我还是让人去买了家具家电，把整间屋子布置得焕然一新。搬家的时候，杨远妈妈也在旁边看，她看着一屋子昂贵的东西，脸上的笑容渐渐僵硬。那个小姑娘，能不能问问你是做什么的啦？你这地毯看起来好贵的，这把沙发也不便宜吧？他的眼神有探究和狐疑，还有隐隐的嫌弃。我立刻反应过来，这该不会把我当什么不正经的人了吧？我马上握住他的手解释，把自己包装成事业有成、单独拼搏的女强人，奋斗多年，在对面新小区买了房子，等交房呢。果然，杨远妈妈立刻换上了一个灿烂的笑脸。哎呀，小小年纪那么能干呀！接下去的几天，我白天装作出门上班的样子，实际上是去看杨远工作。晚上回到他家，夜深人静之际，一个人悄悄摸到3楼，翻箱倒柜。我不相信一个人能完全伪装成另一个人，只要他是杨远，生活里肯定会有痕迹。我握着手电筒，在他房间里翻相册，楼梯上忽然传来嘎吱嘎吱的脚步声。杨远家的楼梯是陈旧的木质楼梯，踩上去格外响。我立刻慌了，无头苍蝇一样在他房子里乱窜。本来想躲到床底下，可他的床是那种矮床，床底就1巴掌宽，根本进不去。打开衣柜，柜子里又是满的。六神无主之际，我关掉手电筒，掀开被子躺到了床上。我听见房门打开，杨远踢掉拖鞋，脱掉衣服，然后旁边的床垫微微下陷，一具温热的身体挨着我躺了下来。我立刻屏住呼吸，可是已经来不及了。杨远的反应极其敏锐，他快速地弹起来，就着被子压住我，一膝盖顶在我后背上，我惨叫出声，疼死了！杨远，快放开我！林寒山，你真是有毛病，你跑这里来做什么？和之前一模一样的语气，我眼眶立刻就红了。他就是杨远，改了800遍名字都是杨远。杨远松开我，我坐起身，委屈地瞪着他。果然是你，你为什么假装不认识我？杨远脸色立刻又变了，他冷着脸，
一副公事公办的态度。林女士，解释一下你为什么出现在我房里？你爸妈把房子租给我了。杨远不可思议地瞪大了眼睛。他们把我房间都租了？我本来想解释的，可明显杨远对他父母产生了误会，我马上顺着随意敷衍了几句，遮掩过去。你反正没地方住了，今晚就先住这儿吧。一边说，视线牢牢地锁在他身上。现在已经是秋天了，杨远却仍旧穿着一件简单的背心，肌肉绷得紧紧的，宽肩窄腰，8块腹肌在单薄的布料下若隐若现。杨远冷笑一声，把枕头抱在胸前。不用，我回值班室去睡。他板着脸，一副拒人千里之外的冷淡表情，剑眉飞扬，抬着下巴，又拽又臭屁，瞬间激起了我无限的征服欲。我扑过去抱住他的胳膊，想走可以，你先亲我一下。头顶亮着一盏昏暗的筒灯，我们两人笼在一团模糊的光晕里。我抬头看着杨远，紧紧抱住他的胳膊，我们之间只隔着一层薄如蝉翼的布料。我不信他没有感觉，果然，杨远的眸色瞬间转暗，他喉头艰难滚动几下，把视线从我胸前移开。放开！我不放。如果你不亲我，我就大喊大叫说你非礼我。我们两个穿成这样，你很难跟你爸妈解释清楚吧？亲一下，就一下，亲完我马上放你走。我威逼利诱，杨远果然动摇了。林寒山，闭上眼睛。我想杨远都快想疯了，世界上怎么会有这样一个男人，天神一般出现在你生命中，为了救你愿意放弃自己的性命，然后又突然消失，不留下任何痕迹。失去他的那3个月，我仿佛活在地狱里。我已经打定主意，只要他心里有一点喜欢我，剩下的路，不管是99步还是999步，都由我来走。前提是他有一点点喜欢我。我死死捏着掌心，闭上眼睛，等杨远的吻落下，也等待着命运的审判。我等了很久，仰着头，脖子都发酸了。杨远也没有亲我，我心里一片死寂。睁开眼睛，对上他的眼神，出乎意料的，他并没有我想的那么冷静。初秋的天气，穿的这么少，他额头却冒着汗珠。他握着拳头，漆黑的瞳眸里满是挣扎。我一怔，刚才已经冰冻的心瞬间又复活了。我强压着那丝期待和不敢置信，挑衅的抱起胳膊，冲他挑眉。怎么，不敢亲？怕亲了就克制不住吧？杨远，承认吧，你明明就很喜欢。杨远吻了上来。都说世上有3样东西无法掩饰：咳嗽、贫穷和爱一个人的心。杨远的吻不同于上次的温柔，带着几分可念和贪恋，还有孤注一掷的放纵，好像比我想的更喜欢我。我心满意足地搂住他的脖子，跟着他沉沦。不愧是当卧底的，意志力惊人。一个缠绵的吻之后，杨远居然在关键时刻停了下来。我去阁楼上睡。他有些狼狈，几乎落荒而逃。等等，阁楼，完蛋，要穿帮了！我立刻跟了上去。杨远站在阁楼门口，视线复杂地看着里头昂贵的意大利手工地毯和几10万的名牌床具。你租的是阁楼？是吗？那我好像走错了。我开始装傻，杨远生气地瞪了我一眼，转身下楼。我在屋子里转着圈圈跳舞。小样，装什么啊？刚才恨不得扒我衣服的是谁？第2天，杨远回去上班，我在他家住下来，开始攻略他爸妈。我每天跟他妈打麻将，跟他爸下棋，2个臭棋篓子，棋逢对手。阿姨，你喜欢养花啊？我公司里很多花都被我养死了，你能不能帮我养？杨妈妈点点头，然后看着堆满院子的名贵花种傻了眼。我找各种借口往杨远家里塞好东西。时间一久，杨妈妈看着我的眼神已经完全变了。珊珊啊，你有男朋友吗？没有。哦呦，那么巧，我儿子也没有女朋友，他今天回来吃饭的啦，一起吃个饭吧。你们年轻人之间可以交朋友的呀。我跟你说啊，我儿子……杨妈妈挽着我的胳膊，滔滔不绝把杨远的事迹说了个遍。说到他在警校训练辛苦，3年没有回家，我有点明白过来，难道杨远是在警校期间去当了卧底？我殷勤地跟着他在厨房帮忙，夸他的手艺，彩虹屁飞天。等杨远回家的时候，我跟他妈已经亲如母女。小远，你吃这个，这个是珊珊亲手做的。哎呦，小姑娘年轻，本事了不得了啊！工作好，能赚钱，又会做饭的，以后也不知道谁有福气娶回家。杨远夹了一筷子糖醋里脊，淡淡的看我一眼。妈，这一尝就是你的手艺。这排骨是人家珊珊亲手从冰箱拿出来的啦，这不就等于她做的吗？杨妈妈不管3七21，一顿硬夸。吃完饭，杨远拉着我上楼，他关上房门，把我抵在门后。我立刻搂住他的脖子，踮起脚要亲他。杨远偏开头，伸手摁在我脑门上。林寒山，你马上从我家搬出去。凭什么呀？我交了1年房租的。房租我双倍退给你，你搬走。翻脸不认人，我真的有点生气。你明明喜欢我，干嘛老这样对我？杨远低头看着我，一字一句，语气冰冷，斩钉截铁。我不喜欢你，我不喜欢你。如果之前让你有什么误会，我跟你道歉。但现在请你立刻搬走，你在这已经对我的生活产生困扰。我不服气地瞪着他。我不信，
除非你证明给我看。杨远傻眼，不喜欢一个人要怎么证明？没证据那就是喜欢我，我才不管。我伸出手搂住他的腰，杨远推了我一把，逐渐丧失耐心。林寒山，你能不能要点脸？滚不滚？好凶啊！我更来劲了。那你打我一顿吧，打一顿我就知道你不喜欢我了。杨远愣了片刻，高高举起了巴掌。真不搬？不搬。他伸手掐住我脖子，眼神故作凶狠，力道却不大。我真收拾你了。我仰头挑衅，有本事来啊！响亮的一巴掌，却不是落在我脸上。我还没回过神，杨远轻轻扣住我的手腕，将我侧身转过去，抬手轻轻拍了几下我的后背。我脸涨得通红，声若蚊蝇：“你怎么这样啊？”杨远缩回手，不可思议地看我一眼，逃也似的跑了。神经病！呵呵，怂包。我仍旧在杨远家里住着，三不五时的去骚扰他。陶宁看不下去，把我臭骂一顿。你这什么情节？那么乐意做舔狗？我点点头，一副乐在其中的样子。舔狗的快乐你不懂啊！我从小那么多男人对我千依百顺，我早受不了了。我就喜欢人家不搭理我。他越这样，我感觉他才越真实，没有被我外在的家境、财富那些所影响。等到他彻底接受我的那一天，说明他是真的喜欢我这个人，知道不？傻逼歪理，还一套一套的。陶宁不屑地翻白眼，丢给我一个请柬。明天来参加我的订婚宴。我震惊，订婚？那你的小奶狗呢？关他什么事啊？陶宁潇洒地站起身，陪我去酒吧喝一顿。我和陶宁在酒吧待到很晚，司机开车送我到巷子口，我挥挥手叫他先回去，一个人转头走了。走了一段路，越走越感觉不对劲，昏黄的路灯把我的影子拉得老长，尖细的高跟鞋踩在青石砖上，在幽深的巷子里发出清脆的回音。除此之外，并没有其他声响。可我总感觉在后头的黑暗中，好像有人在盯着我。我停下脚步，猛地转头看了一眼，一个极快的黑影缩回旁边的巷子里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转头开始狂奔，一路跑到杨远家里，心跳得飞快。我颤抖着掏出钥匙打开房门，身后并没有人追上来，可我就是慌得不行。之前的绑架，我虽然表面淡定，但还是留下了心理阴影。不敢想象，如果上次碰见的不是杨远，我会落到什么下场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老老实实，天黑以后就不敢出门了。又是一个周末，杨远父母去乡下走亲戚，我一个人在家里，把门窗反锁好，还是怕得不行，越想越怂。洗完澡，我打电话给陶宁，准备叫他派人来接我去他家。打了半天，电话却没人接，我不敢在房间里待着，犹豫一会，拿着手机去了杨远房里。他的房间衣柜刚整理过，里面挂着制服，被子上都是他的味道，让我格外有安全感。我睡得迷迷糊糊，忽然听见楼梯上响起了脚步声。杨远说今天值班不回来的。那来的是谁？我吓得要死，动作飞快地翻身下床，躲进了他的衣柜里。刚拉上柜门，门把手转动，有人进了屋子，我心立刻提到了嗓子眼。那人在屋子里走来走去，然后我听见了手机铃声响起，他接了电话。喂，是杨远的声音。我松口气，靠在衣柜上，到现在才敢呼吸。杨远直接开了免提，电话里传来另一道清朗的男声：还没睡觉？刚跟几个同事吃完夜宵回来，准备洗澡。他的语气跟往日不同，音调拖沓，带着几分明显的醉意。一个人洗，伴随着一阵怪笑声。杨远语气不耐烦地冷哼了一声：江晨，傻逼啊你！电话那头叫江晨的又说：不跟你的小珊珊一起吗？我立刻警觉起来，小珊珊是谁？杨远有其他女生？不是我说你，你这人也太过警惕了。一个夏市，一个 A 市，10万8千里，对外又公布了你的死讯，之前的年龄、名字都是假的。我说组织给你保护的那么好，你连个恋爱都不敢谈，有点怂啊你！你懂什么？那些人有多穷凶极恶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以防万一，我必须和做卧底时候接触的所有人都断绝往来，对大家都好。那么狠心，那下次喝醉了别跟我诉苦啊！说完捏着嗓子，林寒山，我真的好喜欢你，你能不能离我远一点？知道我忍得有多辛苦吗？杨远恼羞成怒地挂了电话。神经病，交友不慎。我傻傻地坐在衣柜里，嘴角弯起，和太阳肩并肩。杨远喜欢我，他是为了保护我才拒绝我的。妈呀，杨远喜欢我，我心里美得要冒泡，脑子里闪过的全是杨远的脸，故作冷漠的，不耐烦的，怪不得一面拒绝我，一面却又不拒绝死了，总是留有一线余地，半推半就的。我忍得那么辛苦，他是那么说的吗？到底忍得有多辛苦啊？我心里各种暗爽，沉浸在无限的幻想中，一直到杨远洗完澡，我都没有从衣柜里出来。然后我听见衣柜门被拉开，一束亮光照进柜子里。我抬起头，杨远一只手搭在衣柜门上，腰间围着条浴巾，极具冲击力的8块腹肌撞进我的视线。他湿漉漉的黑发还滴着水，眼神没有了往日的锐利，眉眼好像蒙着一片雾气。杨远单手撑在门框上，挑眉看着我，神情出乎意料的平静。林寒山，怎么哪都有你？杨远自嘲一笑，
俯身拉住我的胳膊，轻松地把我从衣柜里提溜出来。他身上是一股好闻的柠檬清香，还带着淡淡的酒气，看起来醉得不轻。林寒山，能不能从我眼前消失？杨元把我抵在衣柜门上，拇指和食指在我下巴上摩挲，带起一股磨人的痒意。林寒山，别出现在我面前，也别住我家，回你的下室去不好吗？我直勾勾盯着他的视线，笑得像一只掉进米缸的老鼠。杨远，干嘛赶我走啊？我陪在你旁边不好吗？我一边说，一边趁机环住他的腰，把手搭在他腹肌上。不好。杨元俯身凑近我，眸色深深，眼神略带迷离，藏着我看不懂的情绪。林寒山，别挑衅我了。我不解，我哪有挑衅你？他凑得很近，发烧的水珠顺着脖梗滴到衣服上，真丝料子贴着肌肤，带来一丝微凉的触感。窗外夜色正浓，晚风从半开的窗缝溜进来，吹动他额前湿软的碎发，也拂乱了我心口的平静。周遭的氛围骤然变得安静，连空气都仿佛慢了几分。我下意识抿了抿唇，指尖不自觉攥紧衣服边角，心跳莫名失了节奏，目光下意识避开他的视线。你在我眼前，会让我的行为逐渐不受控制。好撩！我脸涨得通红，浑身好像有电流窜过，心跳快得不像话。不受控制会怎么样？就像这样。杨远低头吻住我，一切发生的顺其自然。第二天早上，我趴在杨远胸口，他搂着我的腰，两个人保持着纠缠的睡姿。杨妈妈的嗓音在门外响起：“小远，那个一大早珊珊去哪里了啦？刚才去叫她吃早饭，人都不在。她昨晚是在家里的呀，你给她打个电话关心一下啦。这么好的姑娘，不是妈妈说你要抓紧机会的，知道吧？”杨妈妈尖叫一声，手忙脚乱地伸手捂住脸。我什么都没有看见，你们继续，你们继续！她慌乱地退出房门，随着房门发出砰的一声，我和杨远彻底清醒过来。我们俩面面相觑，杨远尴尬地低咳一声，转开视线。昨晚我喝醉了。我立刻警觉地瞪了杨远一眼。什么意思？你别想不认账啊！杨远愣了片刻，忽然轻笑一声：“喝醉了自然什么都记不清，认什么账？”我傻眼，千算万算，没想到杨远居然是这种渣男。也许是我目瞪口呆的样子有点傻，杨远笑得更开心了。他心情愉悦地起床，穿好衣服，也不管我，一个人去厕所洗漱。我回楼上换衣服，一肚子火，气得要爆炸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杨远居然还是和平常一样回去上班，然后一连值班3天，我连见他一面的机会都没有。杨远爸妈对我态度都很热情，杨妈妈拉着我的手，委婉地问我什么时候可以安排双方父母见面。他说什么我都没注意听，胡乱地点头答应。第4天晚上，杨远终于回来了，我板着脸把他堵在房间门口。杨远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他文言挑眉看着我，态度又变成当卧底时候那种痞里痞气的感觉。怎么了？那天我们都那样了，我们现在算什么关系？你就没有一句要解释的？杨远抿了抿唇角，低头凑到我面前。我们哪样了？我怎么什么都想不起来？离谱，过分！我怒气冲冲地拉着他到衣柜面前。你在这里亲我了，你也想不起来了？亲你了？怎么亲的？杨远低头凑过来，我伸手勾住他的脖子。就是这儿。说了一半，我看着他含笑的眼眸，瞬间反应过来，用力推了他一把。好啊，你在耍我！杨远轻笑一声，勾住我的腰。林寒山，下次还敢不敢躲我衣柜里，还偷听我打电话？我不服气地抬起下巴，我就躲，吓死你！你能拿我怎么样？杨远搂着我腰的手往回收，箍得紧紧的。再私闯民宅，就逮捕你。他低头吻住我。那天的事不算，清醒时候的我才认账。后来那天跟踪我的人也被抓到了，是个小毛贼，看我打扮穿着富贵，想到家里来偷东西，并不是我想象中的绑匪。抛下心结，我和杨远的婚事办得飞快，我得意洋洋地给夏晴打电话。喂，你跟陈怀结婚没有？还没有，婚礼定在2个月之后。怎么了？我赢了，我这个月结婚，你和陈怀来参加婚礼，不许不来。连这都要比啊？林寒山，你会不会进度太快一点？快什么？我还嫌慢了。挂了电话，杨远在旁边眯着眼睛看我。陈怀这个名字有点耳熟。哦，前男友，长得很帅的，带你认识一下。杨远立刻黑了脸。林寒山，骨头痒了是不是？好凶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我心花怒放。对啊，想打我一顿吗？杨远低头咬我耳朵。等着，看我待会儿怎么收拾你。婚礼上，我带着杨远一桌一桌敬酒，轮到夏晴和陈怀时，杨远看着他杯中的饮料。陈营长就喝这个，怎么说我也算夏晴的救命恩人，不喝酒说不过去吧？陈怀一愣，放下了手里的杯子。不好意思，我今天开车来的，不能喝酒。那就别回去了，今晚住在酒店。陈怀干脆地点点头。行，当初夏局的事儿多亏了你，
我先敬你3杯。2个人一杯接一杯的喝酒，陶宁把我扯到旁边。你们家杨远疯了吧？没见过新郎主动找人拼酒的。我笑得肩膀不住抖动，杨远这傻子在那吃飞醋呢。哎呀，别管他了。等满席的人散得差不多了，2个人还在那拼酒，杨远已经醉得开始乱说话。他伸手拍了拍陈怀的肩膀。陈怀，你人不错，就是眼光差了点。他的意思很明显，陈怀跟我分手是没眼光。可惜陈怀显然误会了，他看了眼旁边的夏晴，脸上陡然闪过一丝怒气。不好意思，我不这样觉得。林寒山是世上最有趣、最好的女孩，夏晴才是。林寒山是，夏晴才是。2个神经病！2个人说得快打起来，我看着陈怀吃瘪，笑得花枝乱颤。林寒山，你也够了，追不到人家就让老公出气，没见过你这样的。这是你自己的婚姻，别真让他们打起来了。陶宁翻个白眼，推我一把，叫我去劝架。我和夏晴一人一边，拖着2个人朝外走。2个醉鬼还在絮絮叨叨，争辩谁的心上人是最好的。我和夏晴相视一笑，何其有幸遇见那个把你视作独一无二的人。